兄弟们，钓鱼的路上本没有路啊，但是呢，走的多了，骑的多了，就有了咱们这条钓鱼的道路啊。虽然这条临近的小道就能直接抵达咱们的钓点。OK。 要是这个地方泥巴是干的，咱们还可以钓一下。哎呦，我去，全部是稀泥巴。哎呀，差点陷进去了。哇，位置是个好位置，就是这边泥巴太稀了。看到这个地方还要再晒它个3、5天啊，就目前来说还是不行的。下一站。OK， 直接到位置了。嘿，哇，这个位置好宽敞，感觉好像这个泥巴也是硬的啊。啥情况？这里战况很激烈啊，杆子都爆了啊。这里还一节，这里，嚯，这里。肯定有大货，兄弟们！插上浮漂，测试这个地方的水深到底了啊！浮漂露出一目，重钳到底，水深差不多是在一个1节半的样子啊，还行。咱们今天呢用玉米来做钓啊，这个钓鱼王的生鲜大玉米，里面是有2袋啊，之前用了1袋，然后呢还剩1袋。把它打开，一包在超市里买的这种鲜玉米，2块钱1根，买了2根。我们来削个这个鲜玉米啊，把它削碎一点，一面削2刀。这个碎的呢，咱们就去诱鱼，让它飘得更远。然后我们来加点这个粉饵，用它的腥味啊，搞点粉饵进去，让它有一定的雾化。OK， 马上开始。今天这个小风还是比较舒服啊，坐在这个地方呢，还行，还有点背阴。在咱们的钓点左手边，这里有一片芦苇，把这个阳光正好可以挡下来了，非常舒服。这里。咱们先打几勺这个玉米啊，来做个底窝。OK， 挂上2颗新鲜的玉米啊，汁水特别的饱满，特别鲜嫩啊。然后今天我们是来钓这个玉米，线组的话就是3加1.5 7号的海西，然后杆子的话就是用的这只6.3米的创维的非凡大师2代旗舰版啊，一个5H 的硬度。3.8克吃进量浮漂，水深是在一个1.5米的样子啊。OK， 一个钩是钓底，一个钩是钓离底10公分。来 ，OK， 这个琴勺大一点。哦，这是个翘嘴，翘嘴。哎，不错，抛个几竿，然后我们续个窝子啊，一次续个10来颗。来了，鞭子，放块鞭，有点小。来了，青勺，还能让你跑了不成？哦，这个还可以，稍微大一丢丢。
小鲤鱼，上货。这是一个鲤鱼，呵呵，这个鲤鱼还稍微大一丢丢。哇，大货在攻击这些小鱼仔。好，续点窝子，走你！来了，哟呵，哇，又是个鲤鱼啊，兄弟们，直接飞吧！这一会儿我说怎么没有青烧的口了啊？鲤鱼在窝子里面霸窝了啊！算了，不钓了。鲤鱼在窝子里面确实不是很好搞。哎，来吧。鲤鱼青烧啊，青烧还行，这个大小。走吧。本来这个地方的鱼情还是可以的，一来的时候边鱼啊、青烧啊钓的还是比较开心。后来这个鲤鱼霸窝了，真的是没办法了。后面还有非常多的这种档子啊，咱们有机会去后面的几个档子试一下，